上高峰总要攀，逼决远青山，雪中海边横穿河山，因此决江山，成败瞬间直手放与翻，快要下山，你总要放话。你小子学会从背后偷袭了，你可退步了。王先平，马天木，今天晚上我跟你接风。我带来的东西谁都带不走，吃了雄鸡豹子。老唐，如有食言，天打雷轰。